好，来看一下这一球，三垒手追了过去，游击手也过来，到底有没有人有机会呢？哎呦，王文成，神啊！这一球他居然接到了 ，nice play！ 没有预测到球的落点，然后因为打上去，台湾球场旁边比较宽嘛，对，然后其实我好像接了蛮多次那个球，然后因为而且都在台南，对，然后打上去的时候蛮高的，然后我觉得离我很远，但是因为就是想到说离那个台湾球场的旁边是比较宽的，所以就拼了，因为那个就不想放弃嘛，我既然都已经跑了，对啊，然后追到一半的时候发现有机会可以接到，那真的接到之后有压音还是？运气是真的是蛮好的，对，然后旁边的人叫的都比我还大声，你说队友？对啊，防务员的报告是说都还算正常，对，比较正常，那就看有什么机会可以让他出赛。那他的定位还会是就是终结者吗？还是说现在就是让就没这样？这要看比赛的状况，都不一定。所以如果今天有需要的话，他是可以上场。对，没错。像上一场延长赛，有考虑让他上？有啊，最后如果有危机的时候，如果到骑者的状况比较没有那么稳定，因为他丢第二局嘛，比较没有那么稳定的话，或者是有危机的时候就有请他准备。到底有没有人有机会呢？哎呦，王文成，神啊！这一球他居然接到了 ，nice play！ 好，来看一下这一球，三垒手追了过去，游击手也过来，到底有没有人有机会呢？哎呦，王文成，神啊！这一球他居然接到了 ，nice play！ 哇，这个球不可思议啊！哇，这个球难度很高哦。他100公尺应该有跑到10秒吧？对，你看他移动的距离有多长，而且是后退的在追求，它会增加追求的难度哦。哇，这个球厉害！厉害，这个年度10大来挑战一下，先预约了，哇，最后还被他捞中。这个光要跑到落点就不简单了，更何况在背后的情形下还要把它接近手套，这个球难度高，而且已经守了12局，他还这么样的有专注度。哇，两个人在本垒撞了一块，英雄惜英雄哦，这一刻会让大家感到非常的感动。哦，这个位置，哇，德保拉会觉得很失望哦，投得很不错。导播很聪明，马上带到林辉柱总教练。比较内侧来看一下，陈庸基盗垒成功，而且这个球来到了外野位置。哇，所以还是要靠资深的前辈啊。高杰这时候要被记上一次传球的失误。哇，这一次来看一下，这一次的爆头最后的本垒攻防，这边是奥斗哦。哇，两个人在本垒撞了一块，英雄惜英雄哦，这一刻会让大家感到非常的感动。但是李业平总教练这边出来说，这他妈的，我要看重播辅助判决。不会啊，这个比较习惯。这边看有没有碰到？对，哎呦，其实这应该是在陈荣基的左脚的位置。最后的判定呢，苏老师 out， 所以并没有改判，维持着原判。狮队的第3个出局数很可惜是在本垒发生，所以这个半局还是没有办法得分，双方依旧0-0。